我们所住的门面在楼下，这家房东在楼下有一块钟表，他把3路又租给了一个用户，所以我们就要求他装了一块分表，这是3楼的一块分表。3楼上面有水箱，当停水的时候，水箱的水就要倒流下来。那么这块分表在水倒流的时候，它会反转吗？今天我们做一个实验，看一看到底是正转还是反转。这是进水，好，再反着我们吹气。这是倒水，也是顺时针方向旋转。当然，停水的时间是非常少见的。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。